为什么宝马的发动机只有在中国故障率是最高的？说实话，这真跟中国的地理环境有关系。客观说啊，平时没事的时候，宝马发动机绝对是天花板级别的，动力强、平顺、涡轮迟滞小、噪音低，然后油耗还非常低。你能想象2吨多的宝马 X5 跑高速只有不到7个油？所以整体来说，我觉得2年5万公里之内的宝马 2.0T 真的谁都比不了，不管你是什么奔驰、奥迪还是奇瑞、比亚迪。但是就因为它太过于理想了，所以设计太精密了。比如它的热管理系统非常的复杂，时间长了容易出现漏防灭的问题，尤其是像什么机滤底座这些塑料位置啊。为什么？因为宝马有3高：水温高、机油温度高、发动机舱内的温度也高。那水温一高，内部压力就大，压力一大就容易让水循环内部的橡胶件，包括一些塑料卡扣出现问题。所以甭管是3系还是7系，都特别容易漏水。其实宝马知道这个问题，但为什么不改？因为它主要的设计场景是在德国那边，是挨着大西洋的，属于海洋性气候，冬天不冷，夏天不热，而且高速路况好，跑起来发动机负载压力小，当然可以这么设计。但是在中国纬度跨越太大了，这一辆车说不好是在零下40度的呼伦贝尔开，还是在零上40度的三亚开，气候条件和路况等等很多方面让它不适用。不过反过来说也有好处，就是从来没有听说过宝马的发动机有什么机油乳化的或者颗粒捕捉器堵的问题。这个其实跟日系的发动机正好相反。再说个题外的，其实烧机油真的是宝马的老毛病了。190时代的3系惊为天人，用的是重量极轻的镁铝合金材质发动机，但是很可惜强度不够，10几万公里之后就容易烧机油，气门油封也是它的一通病。当然了，现在的宝马其实已经通过软件把这问题给解决了，水温呢从110度降到了95度左右，多少能缓解一下漏防灭的问题。但是它烧机油这个解决方案就有点不地道，它是通过保养的时候多加机油的方式，让你以为这个机油没有消耗，但是你多加机油的后果就是发动机运转阻力大，内部压力大，对于油封啊这些密封件其实也容易有影响。所以整体来说就是属于治标不治本。所以如果说你就选宝马，有条件的，我建议还是要上 3.0T 的。那个48伏用的是最新集成度更高的 ISG 48伏电机，综合比 2.0T 要强得多。如果只能买 2.0T 的，别买二手车，尤其是6、7万公里之后没有修过的二手车。下一期咱说奔驰了。